众朋友，大家晚安啊！首先，我们就先透过这巴威台风最新的潜势预测图来了解这个巴威台风到底走到哪里，这么影响台湾。事实上呢，就今天早上到现在为止大概呢心情对属地来说真的有一点喜散温暖了。怎么说呢？因为上半天呢我们在报它最新动态的时候不得了中央气象署的预测路径几乎是往南修，更靠近陆地了，差不多呢就是呢差陆地只差那么1咪咪好了，现在呢下午这一报最新的这个最新潜势预测呢，你可以看到，它又稍微北台1咪咪了。那如果呢实际再讲一点的话，就是呢本来你知道吗？早上它的预测路径是在彭佳屿以南，哇，彭佳屿以南这么贴近陆地，几乎有点类似像西北台的这样的一个路径了。可是呢下半天它又缩回1咪咪，所以现在这个中心也就是呢接下来巴威台风越靠近台湾的陆地之后呢，将会呢目前就是穿过彭佳屿，然后北上进到大陆。那么因此按照现在就是呢目前的距离1380公里，然后呢朝着每小时17公里西北西，然后开始今天晚上呢开始往北之后，然后朝着台湾北部海面而来。礼拜五这一天是接近台湾，礼拜六一整天几乎就是影响台湾风雨最明显最剧烈的一天。还好这台风走得快，礼拜天就进到中国大陆了。那么因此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暴风半径7级风的暴风半径有380公里。接下来几个重要的时间点告诉大家。首先呢下一张图我们就要告诉你，那这样的话呢它的暴风圈什么时候来接触台湾的陆地？目前看起来暴风圈380公里7级风的暴风半径的话，如果说它的暴风圈要接近台湾的陆地，那差不多这时间是落在礼拜五深夜10点钟才会接触呢台湾的东北部的陆地。然后呢在礼拜六早上的9点钟，几乎全台湾都笼罩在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什么时候台湾本岛能够脱离暴风圈？这个时间点已经是要到礼拜天凌晨1点钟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礼拜四也就是明天的白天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明天的深夜到凌晨呢这一段时间，礼拜五的凌晨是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那说到这边，世界各国的看法又是如何？我们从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当中您就可以发现，现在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几乎呢差不多是一致，只有中国大陆认为是会登陆台湾陆地的。那这个呢这一条路径其实跟欧洲的典型的传统的模式看法是一样的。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期。到底呢巴威台风是比较偏北一点的北部海面，还是呢是擦边，还是登陆？坦白讲现在都还是变数。当然呢明天还有接下来几天的天气变化，我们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要进一步的来告诉大家。事实上呢现在整个巴威台风它的台风呢事实上呢就环流来看显得比较扎实了，台风眼现在又开始深邃起来了。目前它还是一个强烈台风，虽然呢在靠近台湾的过程当中或许强度会稍稍的减弱，但是呢大家还是要以一个强烈台风这样的个强度来面对它。因此呢礼拜六的一整天几乎呢强风豪雨狂风豪雨在所难免。那特别是呢大家在问说礼拜五有没有放台风假的机会，属地必须说了，现在看起来礼拜五的话呢只有下半天开始在西半部沿海，也就是台南以北的地方有机会放到台风假，因为风力是足够的，其他地方要放台风假的几率真的又降低许多了。但礼拜六要放台风假是有机会的，所以未来这几天的天气预报当中，属地特别提醒了，明天的天气是礼拜四礼拜四的天气基本上还是非常的晴朗，甚至还是有一点外围的沉降，所以高温甚至还是高达35、36度以上。可是晚上开始，北边开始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那当然，礼拜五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尤其是在宜兰还有北部的山区的风跟雨的话呢，下半天之后会明显增加，特别是越晚，这风雨的情况会越明显。当然喽，风
狂风豪雨，还是在礼拜六的一整天。那一整天情况之下，影响最剧烈的，那第一个首当其冲就是北部跟东北部还有马祖，在礼拜六将会是狂风暴雨。那在次之的中部地区还有中南部地区，尤其在山区就是强风豪雨，包括澎湖的部分。那至于呢，在整个花东地区，因为是背风面，所以影响又在次之了。礼拜天台风远离了，但是呢，部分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间歇性阵雨，因此大家还是要多注意。以上就是这一节的气象时间。好，来看到八威台风的最新动态，我们要问问季颖了，因为其实这个台风一直都说礼拜五、礼拜六会最影响台湾，但是它在下半天略为北转，而且速度还变慢了，代表影响的时程是否会改变呢？更多台风动态，我们交给季颖。好，没有错，整个影响时程会稍微往后延一点点。这一节的气象有2个重点要告诉大家。第一个，它的速度有稍微变慢；第二个，它的路径呢有北转，所以警报会稍微往后，但是它还是一个强烈台风。您可以看到呢，八威台风哦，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扩大来到380公里，甚至呢，其实台风比台湾还要大。而现在近中心的最大风速依旧是每秒来到60公尺，你可以看到了它的台风也清晰可见，而且呢，整个结构很浑圆，环流非常非常扎实。特别要注意了，礼拜五的深夜到礼拜六的一整天，整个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一个时间点。而另外呢，在台风影响的期间，包含整个阵风部分来讲，沿海地区还有离岛地区可能会吹7到9级的阵风，局部地区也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另外呢，海边的浪呢，其实从今天开始已经开始逐渐明显了。北部跟东半部地区，以及在恒春跟马祖沿海，可能都会掀起6米高的长浪。而接下来它路径到底会怎么走呢？其实越靠近台湾的时候还是有变数。现在八威台风距离台湾在哪？它是在鹅銮鼻东南东方1380公里的海面上，以每个小时21转17公里的速度，持续的是朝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为什么它的速度会变慢呢？因为从下半天开始，它现在正在北转当中，而在北转的同时呢，整个海温还有风切会比较大，所以对它是会有稍微的影响。但是不影响它强烈台风的等级以及它的威力，而也因为呢它的速度变慢，所以现在有几个时间点提供给您，在礼拜五的傍晚，大概是5点或者是6点左右，它的暴风圈呢就会勾到了台湾的海警线，也就是说呢，在明天的下半天有机会发布海警。明天的深夜，或者是在礼拜五的清晨，有机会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好，我们来看到呢，为什么说它的路径靠近台湾的时候还是会有变化呢？现在呢，包含是美国、日本跟台湾都认为，可能的第一个路径就是会从北部的近海通过，但是有没有可能会擦边球擦到北海岸这个陆地呢？当然呢，还是会有这个因素存在。所以说呢，不管如何，这2条路径都是有可能发生，变数还很大。不过呢，从下一张风场图要提醒大家，礼拜五的傍晚开始，随着台风慢慢靠近的同时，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时候吹的就是西北风？西北风一贯进来，包含是整个西半部地区风就开始起来了，而且是在大台北地区，甚至一路来到宜兰地区，整个风势也会越来越明显。雨势状况呢，也会随着台风逐渐靠近，也会有很明显增加。礼拜五的白天，台风逐渐靠近北部跟宜兰地区，会有一些逐渐的降雨，而山区呢也是会有豪雨。不过呢，在整个礼拜五的深夜到礼拜六的一整天，您可以很明显看到整个降雨状况累积的状况就会比白天越来越多，而且是非常容易致灾的。礼拜五的深夜到礼拜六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一个时间点，各地都会有雨，而且在北部山区以及在桃竹苗山区、中南部的山区都要严防豪雨或者是大豪雨以上的等级。随着礼拜天台风逐渐的远离，北台湾的雨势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不过水汽还是蛮多的，提醒您赶快趁着台风来临前做好防台准备。
巴威台风来势汹汹，最新的路径又在西修了，未来趋势上会有什么变化呢？时间交给淑丽。好的，金怡各位观众朋友，首先我们先透过卫星云图来看巴威台风啊。巴威台风呢，经过了眼强置换之后，今天啊，整个环流的云系啊，你发现哦，其实有更收敛了，也就是呢有更扎实了。另外呢，台风眼啊，你可以看到就是呢，又比昨天来的清晰很多。目前来看的话，它还是维持一个强台这样的一个姿态。那虽然呢，它接近台湾的时候，也就是呢，暴风圈呢逐渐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事实上它的强度会略微减弱。但是呢，在这个触陆之前啊，坦白讲，大家呢不管它是中台的上限还是强台的下限，都把它当作是一个强台来对待哦。因为呢，第一个它的实力非常的强大，环流的范围也非常的广大，因此对台湾的影响呢是在所难免了。而且呢，今天来看的话，事实上因为有一点沉降的作用出现了，所以现在啊，包括像是啊，在这个屏东有些地方已经超过了37度的高温，包括了台北市、还有新北市，甚至田中这边都已经有超过34度了。那当然，大家关心的就是这个路径到底怎么走啊？我们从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当中啊，也要告诉大家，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预测呢是越来越接近台湾的陆地了，甚至呢可以说啊，再差那么一点点啊，就几乎要擦边了。那世界各国的路径来看的话，事实上呢，其实本来还蛮一致的，但是呢，随着台风啊逐渐的在接近，逐渐的在往西走，今天晚上事实上它会开始有出现往北的向量，这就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所以呢，从今天的晚上一直到明天白天这段时间，是呢巴威台风啊取决于它路径的一个非常关键。那世界各国的模式，你可以看到，越接近台湾反而越发散。所以啊，既然现在这个台风到底是往台湾的北部海面，还是会擦边陆地，还是会登陆这个东北宜兰的陆地，说实在都不无可能哦。那我们现在来看，以现在这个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380公里来说的话，这暴风圈差不多呢，在这个礼拜五的下午2点啊，就会接触到海警线。因此呢，发布警报的时间，明天的白天发布海警，明天的晚上周五的清晨会发布陆警。这个台风算走得快，所以啊，差不多礼拜天的时候，它就会登陆到大陆去了。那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又是如何？我们说了，这次巴威台风可以说是传统模式跟 AI 模式的对决。现在呢，传统模式还有一个自始至终完全不变的，那就是呢，欧洲的传统模式，自始至终它就是觉得巴威台风会登陆台湾，到现在为止还是选择登陆，而且呢，只是登陆的点啊有所不一样而已。现在是觉得从宜兰登陆。好了，跑票的是美国的传统模式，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呢，从美国的传统模式、美国的 AI 模式，还有 Google 的 AI 模式，其实看法都是接近的，就是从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可是呢，事实上一样，北东西台湾的北部海面，其实他们也有逐渐在往台湾的陆地靠近了。那反倒是呢，现在 AI 的这个欧洲 AI 模式啊，距离是比较远一点点的。这就是呢，到底 AI 模式准还是传统模式准？我们继续给它看下去。那当然，大家都在讨论说礼拜五会不会放台风假这件事情。我接下来要用呢，就是呢风场图来告诉大家，从这个风场图这个时间点是什么时候？看起来好恐怖啊！对不起啊，不是现在这个时间点呢，淑丽把它呢设置在礼拜五的下午3点钟。礼拜五下午的3点钟啊，事实上巴威台风就在家门口，但是暴风圈还没有出陆。那这个时候呢，要给大家看的是什么？要给大家看的是整个风力的部分，尤其在海边沿海的风力都已经很强了哦。
所以啊，如果说要以放台风假这件事情在礼拜五来看的话，的确在西半部沿海或者是北部沿海，其实是有达停班课标准的，尤其是在台南以北的沿海、北部的沿海。当然，这个还是要看整个从今天一直到明天，甚至到礼拜五，台风的实际的路径来取决于一切。那至于呢，市区的风啊，坦白讲，在礼拜五的白天，我们目前所看到的资料，其实是还没有达到停班课的标准。但是晚上的部分，会不会有些地方是有机会达停班课的标准？我只能够说，我们继续给它看下去。那至于呢，这个风跟雨的部分，我们在这边呢，还要透过未来几天的天气变化来提醒大家了。因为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跟外围云系是很宽广的，所以差不多从礼拜四的晚上开始，北部地区有些地方开始就有一些间歇性的风雨了。礼拜五的白天，台风逐渐的接近，那这个时候我们说从下半天开始，沿海已经有些地方是达停班课标准，但是内陆跟市区啊，坦白讲，在礼拜五的白天是还达不到的。但是呢，迎风面也就是东北部地区还有北部的山区，其实已经开始风跟雨，尤其是雨的部分就会明显的增加，越到晚上风雨的情况会是越明显的。那这一张图我们要提醒大家，尤其是中南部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的注意跟小心，因为随着台风的路径啊，不断的逐渐在靠近台湾陆地的时候，那当然中南部的风跟雨的影响就会明显越来越多，而且越来越强烈。所以现在呢，整个中南部啊，现在平地的部分是红色，山区的部分呢是桃红色甚至反白，这代表山区要特别小心。所以呢，甚至不排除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当然，重中之重还是会在北部、东北部以及马祖。次之会是在中部如果呢它越靠近台湾陆地的情况之下，中部山区会是次之。再来的话，那就是南部这个部分要请大家特别的注意。无论如何呢，我们都希望大家趁着天气还稳定的时候，赶紧做好防台的准备。时间再交还给静怡喽。这个台风果然啊，这个路径啊有比较大的变化哦。我们赶紧来看看啊，这个呢是最新的，就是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预测哦。那呢变化是什么？来仔细一看，有没有这条路径？哎呦喂啊，几乎已经快要擦边了啊！现在呢，事实上啊，这一条路线呢，不断的是这个中心啊，不断的往西，然后路线呢，不断的在往南。现在其实已经非常靠近台湾的陆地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未来还会不会有变化？当然还不排除哦，因为呢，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这一段时间会是巴威台风在整个北转角度的一个最大的关键。因此呢，到底登不登陆这件事情差不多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应该就可以看出来了。当然，以现在最新的路线来说已经呢非常接近的陆地了，但还不是。那这样的一条路线我们说实在，它已经是在这个就是类似西北台这样的一个路线，但是它不是西北台哦，先说一下。好，如果以这样的进程来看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当然了，在礼拜四这一天很有机会就会发布海上跟陆上台风警报了。然后呢，整个风雨的影响最明显说实在的，礼拜五跟礼拜六，但严格上来说，现在要来讲的话，礼拜六的一整天将会是比较狂风暴雨、强风豪雨的阶段。好了，下一张图我们就要来看看喽。那世界各国的看法又是如何呢？来，这一张图呢，我们来看世界各国的看法。中央气象署的路径一直不断的往陆地靠，那世界各国的看法也是一样吗？事实上呢，如果从这个各国的看法来说，跟早上比较起来，我们发现一件事情，那就是呢，大家的看法有比较分散喽。那现在呢，中国这一条路线你可以看到是擦边那其他的其实呢
除了中央气象署之外，包括了美国还有日本，事实上呢，路线来看的话呢，都还是呢比较是台湾北部海面来通过。当然我说了，今天一直到明天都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时间。好了，以现在的一个中央气象署的路径来说的话呢，那我们再搭配上巴威台风的暴风圈，现在的暴风圈也已经从原本的350公里7级风的暴风半径扩大到呢380公里了，也就是暴风圈的范围更大了。好了，现在呢什么时候呢暴风圈会触到台湾海警的警戒线？这个时间点预计在礼拜5的下午，大概是2点钟左右。好，那呢再进一步来看的话，就是呢暴风圈什么时候会接触到台湾的陆地？这个时间点呢，差不多是在礼拜5的傍晚，也就是差不多呢是在6点钟左右。那什么时候暴风圈笼罩最大呢？现在预计是在礼拜6的早上6点钟这一段时间。那早上呢，如果大家有看气象的话，我就说了3/4台湾几乎笼罩那现在最新的路线，你可以看到几乎全台湾都笼罩在暴风圈范围底下了。所以呢，这个海陆警齐发。那陆警现在来看的话，差不多是在礼拜4的晚上到礼拜5清晨这一段时间就有机会来发布。好，这样的一个路线，那各国的看法是如此。那风雨到底如何呢？我们进一步就为大家来做说明现在这个路线来说，有没有看到目前的路线已经是在彭佳屿到这个东北这个基隆北海岸之间，这样的一个路线是很类似西北台的路线，但不是典型的西北台。如果再往南压，我告诉大家，那就是怎么样？那当然就是登陆喽。所以我们以风雨的情况，我们来分析一个呢，就是呢，以台湾北部海面通过的话，那不管怎么过，以这一次这样的一个路线来说的话，北部地区还有东北部地区以及马祖都是这一次呢风雨影响最巨的地方。而我也不断的在强调，重中之重在哪里？重中之重呢，还是在大台北还有桃竹苗的山区，是这一次重中之重。那整个雨量的分析，目前来看，差不多是在500到800。当然，如果说整个路线在往南压，在登陆的情况之下，说不定呢这个影响就更不一样了。然后呢，花莲山区预估100到200整个风的部分呢，真正的狂风暴雨的时刻，坦白讲，会落在呢整个中心来到了台湾的正北边，整个吹西北风。这时候西北风最强的时候是落在什么时候？是落在礼拜6的中午到下午的这一整段时间，是风雨最极致的时候。所以麻烦大家礼拜6这一整天真的要特别的小心。好了，那如果说从宜兰登陆来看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各地都有风雨当然还是呢以中部以北来看的话，是风雨最强。尤其只要一登陆，那对于中部地区、南部地区的风跟雨的破坏性就会明显增加不少。另外就是宜兰这边只要一登陆，那当然就是呢风跟雨最大的一个地方。所以这一次这个台风来说还是有变数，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无论如何要特别的小心跟注意。未来这几天我们从卫星云图还是提醒大家要了解的，就是整个台风它的范围，这个整个环流包括外围环流的范围是非常广的。今天开始事实上呢就有长浪出现了，然后呢这个外围云系差不多从明天晚上开始就会陆陆续续有阵风跟阵雨了。礼拜5来说的话，这一天大家都非常想问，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我们从未来1周的天气趋势呢，那呢我们就来告诉大家一个趋势性的东西。目前看起来礼拜5的下半天来说，在西半部沿海的地方有可能会先放台风假。我说的是沿海地区尤其是台南以北的沿海那当然下半天到晚上可能有部分，比如说在山区的地方有机会放到台风假。但是呢，说实在的，在礼拜5的白天来看的话，风的极致表现都还不到差不多要到礼拜5的晚
晚上到礼拜六，甚至是礼拜六的清晨之后，才有办法机会出现到放台风假这样的一个风力标准。所以呢，我们就提醒大家，无论如何，在礼拜五的晚上到礼拜六的整天是风跟雨最极致的时候，特别是在礼拜六的半夜开始到礼拜六的整天，所以也提醒大家一定要赶紧做好防台准备。再可能就是风雨前的宁静了，赶快来关心强台巴威逐步的靠近台湾。气象专家表示呢，巴威台风已经完成了眼强置换，进到了第3次的巅峰，而最新的卫星风场图也曝光，光是呢7级风以上的范围，单一个象限的半径就达到500-600公里，是非常惊人的。专家也呼吁大家务必快点做好防台准备工作，而且呢要以谨慎的态度来看待这20-30年来没有出现过的大雾西北台。好，台风就要来了，大家最关心的还有是否会放到台风假。根据目前呢最新的路径来研判，周五晚间开始呢，巴威台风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台湾。除了台南、高雄、屏东部分的沿海地区之外，几乎全台都有机会进入到它7级暴风圈范围之内。周五、周六将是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候。中南部的部分地区，即使不在暴风的范围之内，还是可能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出现局部的豪雨。但是否会放到台风假呢，还需要地方政府来决定。迎接分科最后1里路，补习班内高3生认真肃杀氛围藏不住，只不过遇上强台巴威搅局，大考中心最新宣布，原定周末举行的分科测验确定要延期，延到星期下个礼拜1、2还是2、3，招联会会考量这一个整个我们这一个考生的一个权益跟安全。不过到底延到何时，详细时程将在8号开会决定，再由招联会公布，让不少学生哀鸿遍野。不希望，应该早事，不希望延期。为什么？因为会影响到后面出游行程、出国，或是班上出去玩。正如学生所说，不止痛苦被延长，更多是卡到后续出国计划，从机票、住宿到包车，行程通通要改一张机票甚至要7000块。就有专家分析，从周五下午4点起，全台各机场停飞几率都很高，但目前只有国泰航空宣布，原定7月9号到7月11往返台北或高雄的机票开放重新定位，更改航点，免手续费。而如果现在才赶着想保旅平险，恐怕到处碰壁。即便还没发布海警，多数保险公司像大树、国泰、兆丰、新安、东京、台新、富邦都已经拒保，似乎比以往来得早。进来台湾的几率非常的高，那等于说，我保险公司我开放投保的话，我是不是一定会要赔付嘛？所以呢，他就会关闭投保的系统。旅平险的投保，你最好是提早10天，甚至是20天。风王巴威来者不善，从分科考到旅游行程全打乱，不论是考生家长还是准备出游旅客，都心烦。都是卢姐林荣台北参谋的。这不能开玩笑啊！你看强台巴威啊，现在经过眼强置换之后，它的这个台风眼更清晰了。那现在呢，7级风的暴风半径还是来到了350公里啊。那么因此今天呢，受到外围沉降的影响，晴朗非常的酷热。然后呢，说实在的，现在开始，从今天开始，海上海边活动就要禁止了，真的不要开玩笑，因为今天就有长浪，就是咱讲的疯狗浪啊。所以这一点麻烦大家今天开始，所有的海边海上活动麻烦开始禁止了。那当然呢，这个巴威台风怎么来，我们就先来看看世界各国的路径，包含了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首先呢，我们先来看巴威台风现在呢的这个距离到底多远啦？现在呢，差不多就在鹅銮鼻的东南东方啊，1610公里哦。那它现在行进的方向是往西偏，预计今天晚上开始北转，所以啊，今天晚上啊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这种感觉就很像你在看世足赛哦，你知道吗？就一分高下哦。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今天晚上过后它还是持续的偏西，那麻烦大家就皮要绷得更紧了，因为呢就不排除原先这一条啊往台湾北部海面的一个路径啊，这条路线哦可能就会更靠近压到台湾陆地了。所以呢，今天晚上真的会非常的关键。好了，那无论如何，现在来看的话，当然还是朝着台湾的
北部海面通过。那如果按照呢世界各国的看法，你可以看到大家呢看法差不多趋于一致了，就是呢稍微远一点跟稍微近一点的差别而已。好了，那如果以现在这样的速度呢，是每个小时23公里在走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暴风圈要碰触台湾的海警线啊，目前呢，这个时间点会落在礼拜5的下午2点钟啊。那按照这个时间点往前推的话，也就是呢，在礼拜4明天啊白天的时间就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晚上就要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因为呢，看起来这暴风圈差不多呢，在礼拜5的深夜开始也要碰触到台湾的陆地喽。然后呢，这暴风圈呢什么时候笼罩最多？礼拜6的早上6、7点钟那个时候是笼罩最多，而且那个时候呢，台风的中心你可以看到已经就快要到台湾的正北方了。这一段时间也就是风雨最巨的时候了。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的就是模式的预测哦。好，模式的预测呢，这一次我们知道啊，就是一个呢传统模式跟 AI 模式的大对决。那到底是传统模式胜，还是呢 AI 的模式胜？那就现在最新的资料呢，你可以发现啊，欧洲的传统模式还是很坚持啊，始终如一还是认为巴威台风会登陆台湾的陆地。只不过呢，登陆的点呢，现在有稍稍的往北移就是预计在这个宜兰、基隆、北海岸这边来登陆可是呢，有人跑票了，跑票的是谁？跑票的就是美国的传统模式了。本来也是登陆了，现在跑票呢就跟着 AI 模式一样，是朝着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所以现在呢 AI 还有包括了就是呢美国的传统模式是认为呢不会登陆，而是呢从台湾北部海面通过。到底是欧洲胜还是呢 AI 模式胜？我们呢坦白讲，今天晚上到明天就可以见分晓。当然了，台风要来，趁着现在天气还稳定的时候，赶快做好防台的准备。我们从接下来几天的天气变化当中，就要来特别提醒大家注意了。因为呢，随着这个台风的逐渐接近，目前来看的话呢，要注意几件事情。这路径上呢，还会有一点点不一样。一个就是呢，从这个澎嘉屿以北来通过，再来就是呢，在澎嘉屿以南在台湾陆地之间通过。当然，这个风雨的影响程度又不一样。那如果是登陆的话，那当然又更大不同，对陆地的破坏性当然就会更高。那所以如果呢，在这个北部海面通过，有几个讯息很快的告诉大家，影响最剧烈的一定就在北台湾，而且呢，就是呢，在这个桃竹苗以北，尤其在山区是重中之重的地方，雨量目前来估是500到800毫米那花莲山区因为有堰塞湖的潜在危机在，所以呢，如果是北部海面通过，差不多是100到200毫米那风的情况最剧烈，会落在礼拜6的下半天，是风跟雨最剧烈的时刻。这个时候大概呢，北海岸到马祖都是12级以上的狂风，北桃还有宜兰跟澎湖差不多10到11级左右。那个时候的浪差不多都是6米高的浪那可是如果登陆来看的话，当然对陆地的伤害就会更为明显，甚至呢降雨的部分也会更高。所以好在的就是说，巴威台风走得很快，因此从未来几天的天气变化来说，我们就再次的提醒大家，这一次降雨来看的话，最多的地方就是在北部山区、大台北的山区，尤其雪山山脉的迎风面。那中南部来说的话呢，山区雨也会很多，而且都是豪雨以上。特别是如果台风更接近北部陆地的话，那中南部的影响就会更明显了。然后礼拜天要提醒的就是中南部，虽然台风远离，但是呢偏南风会把一些水汽带上来，反而在礼拜天的时候呢，中南部的雨反而说不定还会更多。所以呢，就提醒观众朋友多加注意。我们首先来看这个巴威台风它的结构。事实上呢，这巴威台风的结构，昨天一整天我们感受上它有一点削弱，而且呢，台风的中心
心没那么清楚。那这个过程呢，事实上呢，不是说它完全减弱，而是因为它在掩强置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昨天一度啊，镜中心的最大风速啊，从60公尺降到58公尺。那现在呢，它已经置换完成了，因此呢，它的强度又增强回原先的这个60公尺哦。所以呢，现在啊，你可以看到啊，置换过后的巴威台风，第一个台风眼又深邃起来了，清晰起来了。那第二个是呢，它整个结构的部分本来是比较发散，但是呢，今天我们再来观察巴威台风，发现它变得就很浑圆了。那同样它的范围非常的大，你看这么大，这个7级风的暴风半径350公里，那现在甚至呢，气象署也还在思考要不要把它扩大到380公里。台湾在哪里？来，我们再来看一下一遍。来，台湾，你看看台湾，在这里这么小，巴威台风这么的大，7级风的暴风半径350公里啊，台湾南北长啊360公里，所以这一次呢，看起来啊，台湾啊是躲不掉了。那而且是从台湾的北部海面而来哦。那好了，今天的天气啊，大家注意了，会受到它外围沉降的影响，所以呢晴朗，而且非常的酷热。再来，今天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那就是呢浪的部分。首先呢，紫外线啊，我们就带您一块来看看今天的紫外线哦，真的紫爆哦，不是危险等级，不然就是过量级，所以一定要做好防晒，而且多补充水分，小心热伤害。浪的部分更是重要了，因为现在刚好是暑假期间，很多人都会去玩水，这个水上活动，尤其又去海边。那波浪预报的部分啊，我们就要来提醒大家了。今天台湾沿海呢，差不多呢浪高是2到3米的浪高啊，但是有长浪哦，也就是人家说的疯狗浪。那长浪的影响今天就开始喽，所以呢，我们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们，再怎么酷热，你宁可去冷气房哦，真的不要再到海边、海上从事任何的活动。这一点无论如何一定要听进去。好了，接下来就是呢，在路径还有最新的动态部分，我们从这一张 NCDR 国家灾防中心的图来一一的告诉大家。那刚刚呢，我们已经讲了巴威台风它的强度了。那距离的话，现在距离台湾有多远？目前距离台湾又近了一些1610公里的海面上哦。那现在呢，它持续的往这个西北西的方向走，目前的走向是比较偏西。那今天注意了，它开始会有偏北的向量出来了。这偏北的角度关乎着接下来它呢这个路线上距离台湾陆地的远跟近啊，所以今天到明天这一段时间是非常重要的观察期，观察它路线的变化。那目前为止，世界各国的路径你可以看到，其实大方向都是趋于一致的，也就是呢朝着台湾的北部海面来通过，包括了这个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都是如此哦。那现在要观察的就是呢，到底它呢，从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那会不会更南压靠近台湾的陆地，还是会登陆？坦白讲，这3个部分都不能够完全的排除哦。那西北台来看的话呢，刚刚我们团队的顾问是在讲西北台这件事情，基本上是可以不用讲了。为什么？因为它这个北转的角度啊，现在看起来这么大的情况之下，就不是典型的西北台，但是会带来什么样？因为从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就会为北部地区带来非常强劲的西北风。那会在什么时候出现？预计会在礼拜6出现。所以呢，礼拜5虽然有间歇性的风雨，但是坦白讲，要达到停班课的标准，说实在的，会在礼拜6才会出现。好了，那接下来的天气来说，我们就提醒大家，从未来这几天的天气变化来讲的话，整个巴威台风啊，这个侵袭台湾最明显的2天就在礼拜5跟礼拜6。那礼拜3今天来
说就是外围沉降，午后雷阵雨会有，但是都比较局部了。然后热，非常的热。今天到明天的热度方面呢，几乎都是35、36度左右的高温。自动测站不排除局部会有37到38度的高温。好了，礼拜五到礼拜六的影响又会是如何？麻烦大家所有的防台准备一定要在礼拜五的上半天来完成。下半天之后，事实上呢，风跟雨的情况会开始慢慢的明显起来，但是呢，下半天都是间歇性的风雨啊。那呢，在大台北地区还有北部地区要注意了，就是呢，在这个下半天啊，风的部分差不多是5到6级左右，那这样的一个风会持续到晚上。那但是深夜过后呢，差不多就开始7到8级哦。然后到了礼拜天这一天呢，坦白讲会是八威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一天。然后尤其呢，北部地区还有东北部地区以及马祖会是这一次呢风跟雨最剧烈的地方。然后呢，中部地区、中南部地区，还有就是澎湖是次之，在次之的话呢，会是花东地区还有金门。所以呢，麻烦呢以上区域的观众朋友，反正都会有豪大雨，就麻烦大家一定要做好准备。礼拜天的部分，台风就远离了，这是八威台风算比较好了，因为来得快，去得也快。但是礼拜天呢，台风远离了，偏南风的情况之下，事实上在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比较强或比较大的阵性降雨，这一点就麻烦中南部在礼拜天还是要特别的留意。所以最后出门之前，淑丽再次提醒大家，今天要做的事情，一个就是防晒，多喝水，还有呢做好防台的准备。